客人超猛，花3500特地要从中部寄上来给我修。我跟客人说，你这样子不在附近找车行修一修吗？客人说无欠钱啊，修理好就好啊。无欠钱啊，修理好较重要，你知影无？这是啥物时阵？遮多人手遐修理袂好，伊就是要修理好，跟我同款。我的汽车开始修理，若是修理袂好，我就袂爽啦。倒一间修理好，我就推去倒一间修理。我就是讲你一句话，我就是甲你修理好，继续看落去。我会拄着啥物车，我会修理啥物问题。关注人生哥。